台式料理麻油鸡，有模有样的哦。你先别吹，看好不好吃。今天味道还真有点像哦，妈有点迫不及待，腰花吃起来好嫩。主要这个料呢，就是台湾带过来的，吃起来的味道还是差不多。我也吃了两碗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麦麦，看我旁边。Hello， 我是礼拜六，好久不见。我送爸妈回来桂林呢，已经有一阵子了啊。我在桂林待了也蛮久了，然后爸妈今天突然跟我说想吃台湾美食啊，还好我有带一些那个料理包给礼拜六，对吧？放在他厨房那边，所以今天我跟礼拜六呢，就特地出去买一些食材，准备帮爸妈做一份他们想念的台湾美食。现在我们就是去买菜的路上。到底是做什么台湾美食呢？你们等一下就知道了。现在礼拜六带路，来来跟我走。今天的活动就别搞了。他才知道那个东西在哪里呀、啊？直奔目的地。我们要买一块猪肝，买一块猪肝，还要买那个腰花，爸妈喜欢吃腰花。对，然后再买半只鸡。大家应该猜到我们要做什么了吧？家庭主妇礼拜六，两个腰花。这里是半只，还是要这个？这个好吃一点。这个好吃一点哈。啊，大姐说这个好吃一点。好，那要这个吧，这样应该够了啊。好，再去买一下那个面线。面线。对，就是面，细细的面。好。要挑那种细的，细面。这种是？是这个嘛？9.9。我们接下来还要买米酒，但是礼拜六带我来这边都是在卖喝的酒哎，老桂林，桂林三花，好像没有煮菜的米酒。有的，这边感觉好像没有米酒卖哎。这个吗？漓江米酒也只有这一种了，对不对？应该没错了。这个是什么？金什么、这个？这个也是米酒，但是这个是拿来喝的比较多。那就这个吧。这个应该看起来比较像拿来煮菜的。就这个了，试试看用漓江米酒煮出来的麻油鸡会不会好吃？好，应该食材够了，我们再加上那个调料包，我们这边所有的料都有了啊，可以了。还要买什么？看一下，我再看一下那个食谱啊，稍等我一下。我们不死心，来到料理区想找一下那种料理米酒，结果没有，它只有这种料酒，都是黄色的。算了，那我们就买那个漓江的吧，就漓江这个米酒吧。好，这里还有台湾金门高粱酒哎，这个包装跟台湾的完全不一样。18块人民币一瓶，这是高粱酿酒，是煮菜的吧？然后这是福建厦门产的。哦，算了，我就买4.9的就好。差点忘了买青菜，铁头包菜，就是台湾的高丽菜。来个菜花吧。对啊，来个花。吃这个吧，我好像我在台湾很少吃到这个菜花。我们刚才买这些东西呢，花了125人民币。好期待，爸妈也是期待好久了，一直说回来要吃麻油鸡，吃姜母鸭。礼拜六现在在很认真的研究，看要怎么煮啊。这个就是之前在台湾买的麻油鸡锅，这个就直接把鸡跟那个东西丢进去就可以了吧，对吧？这样煮会不会味道很奇怪啊？你还怀疑？开始吧，因为我没看到有麻油鸡的那个料包。下次我来煮一个不用料包的麻油鸡吧。等这个吃完你再煮吧。那好吧。我觉得礼拜六对我刚才讲的话表示怀疑，他完全不相信，他觉得做出来会好吃吗？他说虽然说那个上面没有说要把那个鸡炒一下，但是他觉得还是要用姜片把那个鸡先爆一遍啊，然后会比较香。因为我忘记带米酒回来，所以我们就只能，如果酒味不够的话，我们就只能用这个漓江米酒。然后面线呢，我是用这个5块人民币一大把，这个大陆叫做包菜，一定要加到汤里吗？在大陆好像很少有这个习惯，对不对？这个我们都是拿来炒，姜这鸡以前我有印象，好像是，我觉得它炒姜是最重要的一步啊，好像是。对，但是这个那个调料包上面没有要炒啊。对啊，他就告诉你就是。把鸡煎一下，然后放下去就捞起来就好了，哪有那么简单？那么简单的话，个个都可以做了。所以就是调料包啊，什么都不用买啊，我就是找最简单的方法了。我记得第一步就是要把鸡先腌一下，腌好以后就先炒姜，炒完姜然后再把鸡放下去煎，煎好然后再把姜放进去，然后到时候这个姜都很好吃，是这样的。这么有研究吗？对啊，我印象中是这样的，很久以前有研究过。我怎么不知道？我是记得这个麻油鸡。
就是这个姜要完全用这个芝麻油来炒，就是一滴水都不用放的那种，就是完全就是放芝麻油还有那个米酒，或者是还有个，对，我也听说是不加一滴水的那种，但是我没有带麻油回来，我也没有带米酒回来，所以就只能这样，因为我以为有那个调料包就够了，不够，哎呀真的是大意了，大厨要开始了啊，先炒姜，麻油，放这个麻油进去，要这么多，对，稍微多一点，哇、哦、放完了，你那就剩半瓶啦，够了，然后不用等这个油热，可以直接放下去、哦、要给那个姜炒到那个什么起那个叫什么反应去了，美拉德反应，对，美拉德，对，大家都听得懂的，只有你不懂，到时候网友会不会说我们乱来，这个一定要用小火哦、oh, ，不能用大火，忘了。看来礼拜六还是真的是有研究过的。一定要用小火。我弟弟他说这个鸡还是要腌一下，他不习惯我这种粗糙的做法，他看不下去。我这个就不一定是对的，反正我记得印象以前是这么做的。要腌一下是吗？对，腌一下让它有点味，就后面然后就不用放酱油，也不用放盐这些东西。这个东西很多人会做，但是要做的好吃，可能就没有几个人做得出来。对，非常正确。这个姜片不是说美拉德反应吗？你来晚了，他美拉德效应已经过了，这么快啊？其实简单来说就是滋滋冒油的意思嘛，都是麻油在里面是吧？对，没有放一点水。我身边的男人都是大厨，顺便夸一下你姐夫。这个一定要单独发给姐夫看一下。好香啊！嗯，表演一个抛锅。嗯，这个锅有一点点重，还是算了。哇，好多油哦！对，那个鸡油出来了。对，也有鸡油混到一起。所以怪不得那个麻油鸡都是厚厚的一层油在那个汤上面，对不对？我知道了，是不是要用这个料理包，然后加米酒进去煮，不加水？但他没有说要炖什么的，他说加入水和酱料包，水就不加，等一下我们直接加酱料包就好。那我们就不加水了，我们加这瓶米酒就好了。对，然后我们改良一下，我相信味道应该会很好，现在我信心满满。因为麻油鸡店的那些料理啊，我常常看到有麻油猪肝、麻油腰花还有麻油鸡，这三个是我最常点的，所以今天自己在家煮呢，就把三个料都备齐，就是什么都有的吃。这一块猪肝7块人民币，我来闻一下这个米酒的味道。嗯，蛮香的。那肯定的，米浆水酿了吗？焦黄了吧？对，差不多了。不错了，你煮了那么多泡泡，煮到后面都是这样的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好多泡泡。来，好，这是麻油鸡的精华。我越来越感觉像在做黑暗料理。能不能成功就靠这个料理包了。还有一包，如果是变成了黑暗料理，我占90%的责任。没有按照它的说明来进行。因为我们觉得它那个太简单了哈，我觉得一定会成功。这个闻起来，这个味道特别香了。嗯，可以吧？可以，闻到了吗？好香啊，真的很香哎。信心满满，改良一下味道，更上一层楼。嗯，然后加点米酒，那个让它煮一煮就 OK 了。好，可以加米酒了。烹饪天才，来。不知道加多少，是我想是不是说就是汤锅应该就是随便加吧。想喝多一点汤就加多一点是吧？应该是这样，还是要加点水？不用加，不用加水哈、啊。因为那个料理包上面是让我们加水，结果礼拜六说只加米酒，我就听他的吧。因为我加了半。我们等一下会放在汤锅里面，要不要再多加一点？那加完去了，还有1/3吧。加完算了，加完。加完很多了。大方一点。好，加完去。胆子大一点。好，没了。这样才是正宗的麻油鸡吧？对吧？感觉像麻油米酒鸡，米酒比麻油多多了。是不是让它煮开了就可以了？对，我觉得应该是这样煮开就可以了。我们耐心的等待一下，先切猪肝吧。好，看一下麦麦的刀工怎么样啊？你们是不是第一次看他做菜？也不是啊，以前做过吗？是这样切吗？猪肝这个差不多了，你反正不要切太厚就行了。怎么这么你要抓着它，不然它肯定会跑啊。这样的大小应该是对的，对吧？嗯，是吧？哈，差不多吧。开头没开好。嗯，行了，那就不看了，看一下这锅麻油鸡吧。也不用这样吧？都这么难看吗？嗯，这个刀工确实有点难看。我看那个麻油鸡店的人啊。都是这样切的。哦，先把它分开两半，是不是？对，哎呀，你小心别割到手。我也有点怕。
面这样画一下。哦。这样。拉个花是吗？对，拉个花。用小刀拉吧，那么大的刀不好拉花吧？刀工可以的。好。哎，那个可以了没有？麻油鸡，我来试一口。差不多了，你先闻一下那个味道，看对不对。对不对？所以有点偏向黑暗料理了，是吗？我感觉。其实可以放点水，有点咸，有点咸哈。嗯。那两包料可能有点多了。可以放点水就 OK 了。好，那我加点水啊。嗯嗯，不错。是成功的，没有失败。哎，不要说失败嘛。嗯 ，OK。加点水，加点水。好，这就是礼拜六和我啊共同完成的台式料理麻油鸡，有模有样的哦。那个颜色是对的，妈，你闻到味道了没？你先别吹，看好不好吃？好吃，我刚才已经试过了，那个味道是对的。你不信，你来闻一下。那我味道是闻的不错啊。不错就行，就是没有失败。那个口感是，看一下哦。嗯，好香哦。嗯，先等着，这个是猪腰和那个猪肝，猪腰和猪肝，等一下我们这边喝完汤以后再把它烫进去啊。好啊。我妈现在在刨粉粒，你看，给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一坨这种，反正我们叫粉粒，它具体是什么？它这个是米做的吧？好神经啊！然后呢，就把这个跟那个菜花一起炒。嗯，就是这样吃。我们小时候就是过年都会吃这个粉粒，但是现在呢，不是过年我也想吃。忘了煮面哎、欸！啊，忘了煮面。面了、啊，煮个面吧。来，我来煮。差点忘记这一瓶小米酒。小米酒，这个是原住民的小米酒。嗯，我特地叫我弟放冰箱冰了一下，比较可口。冰了。对，这个是麻油鸡，准备开动咯。来，小米酒啊，砍刀上。哎，这是乌来山买的。乌来，对，这是之前带爸爸去乌来买的小米酒。这一锅是主角，有模有样，对不对？有模有样。哎，你看，这是我跟开豆努力了两个小时的结果。好香啊，麻油鸡、嗯、好香哦。来试一下这个小米酒好不好喝？意思一下就好。意思一下啊，嗯，意思一下。来来来来来，台湾小米酒加台湾麻油鸡小米酒，这不是喝十八可以哦，十八天那个啤酒。先浅尝一下看看。嗯，来帮爸也来半碗。这个姜不是也挺好吃的吗？尝一下看看。来给礼拜六最辛苦的人多一点鸡。大厨啊，好，让他先尝一下，因为他可能不太适应这个味道，可以吗？嗯，我觉得不错。麻油鸡会不会太苦？麻油鸡，这个味道还真有点像哦，跟台湾的麻油鸡。你说就是台湾的那个料理包啊，怎么会不像呢？好，来配。嗯，真的味道一模一样，一模一样，好像这个味道还比我们在台湾喝的时候好多了。对，自己做的就是好喝。主要这个料呢，就是台湾带过来的。嗯嗯，是。所以话呢，吃起来的味道还是差不多。嗯，这个小米酒，当时是试喝了五六七八种，选到了两种。这样吗？嗯。人家那个好热情，一瓶一瓶的新的打开给你喝。爸都试了好多种。这个米酒是乌来山下那个美女卖给我们的吧？爸还记得是个美女卖给他的，把人拍下来了吗？你心目中就是装的美女，反正是成功的，我就知道会成功。还可以，礼拜六还说会煮成黑暗料理，我是绝对不会相信，我坚信会成功。这个是礼拜六煮的秋葵，那个是他炒的粉粒，结果那个，哎呀，那个是失败的啊。然后呢，面疙瘩变成了面疙瘩。妈还说这个腰花怎么没花呀？我说我那个花油只是有点粗糙，你可能看不出来。真花就不像花了，来将就一下。因为之前我买给妈吃的就是那个腰花面线麻油，麻油腰花面线。嗯。所以现在我就腰花吃起来好嫩，好嫩哦，那个腰花。我看今天有什么效果，不知道我今天这个怎么样。别笑嘛，好像你们就刚开始就泄气一样，什么意思？只要煮这里面有那个麻油鸡的佐料，它就是好吃。我觉得有味道就好了、这么大一坨还没熟，别急了，还没熟，还没熟。哎呀，妈有点迫不及待，妈喜欢吃那个腰花和猪肝，脆脆的，变色了。希望今天这个也是脆的，应该是脆的吧？昨天的会很脆辣啊，这个猪肝脆辣应该。
妈给你腌这个猪肝，这猪肝煮不到的啊，你们站起来。受不了，没腌过。煮不到。猪肝煮不老吗？是。真的吗？嗯，煮不老。嗯，猪肝好脆，好脆哈、啊。这么说你煎的太大块了，要花吗？嗯，要花是，俺们切起来能要有点滑的了，不滑了，这么滑了没有？那么深。你看人家，我刚好像看到人家台湾那个腰花，就是一个小指头，小指这么宽一点，然后哎呀，我又不是做生意，当然要这样了，不然怎么赚得到钱？妈拿我跟那个麻油鸡店家的来比，我哪比得了？啊是啊，熟了吗？咬，熟了吗？熟了，熟了，熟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对呀、啊嗯，放心吃，嘎嘣脆，嘎嘣脆啊，嗯，没有那个台湾那个店家的那么 Q 弹，自己在家里能够吃得到这样不错了，妈就知足了，好不好？嗯，我们两个已经尽力了，还不错，来了，嗯，快点面疙瘩给我，还煮面疙瘩，面疙瘩，我先承认啊，这碗面是我煮的，因为我不知道是煮太多还是煮太久。卖那个面煮的，我跟你讲，我在台湾煮面从来没有煮成这样过，就是那个面的问题，应该是你的技术水平问题啊。面煮不好，难怪面不行。是不是？怎么还有这么？哎，我在台湾煮面从来不会煮成这样，我煮的面都是一根一根、一条一条的，从来不会这样。原本是，我感觉我在撬水泥。我帮你加点汤来，我这里有了。加点，都是包子吧？要加点吗？爸，要不要就加点面？我也不要了，我要粉粒算了。这个粉粒是我弟炒的，也是炒的一坨一坨的，不是我粉粒，是疙瘩了。这个就不应该削的那么细的，不应该用刀切的。你看，啊，有一坨形形的。我们本来打正宗的面疙瘩不煮饭的，我跟我弟很有自信，我们吃面跟粉粒就好了。这不是米饭啊，这个是粉粒哈。啊，要得要得。结果面跟粉粒呢，都是饭吗？啊，来帮你加一条汤，这不是饭吗？这个是成功了，这个成功了，麻油鸡成功了，就失败了，麻油鸡成功就好了，不错了，今天能吃饱了，总算成功了一份，反正能填饱肚子就行了，我还缺两碗了，我们要求不高，吃得下，填得饱就可以了。这两碗真的太好笑了。礼拜六那时候去台湾的时候，我还没有爱上麻油面线，所以我没有带他去吃过。对啊，那个时候我都不知道麻油鸡是台湾那边的。礼拜六是想去台湾的。那当然了，我是怎么知道麻油鸡这个东西呢？很早以前我就知道了。很早？嗯。那你去台湾怎么没有要求我带你去吃？但我那个时候不知道麻油鸡是台湾那边的。麻油鸡是不是福建那边，福建台湾的人特别爱？哦、嗯。我去吃一吃那个台湾正宗的麻油鸡，绝对让你一边吃一边哭。这样呢？这么夸张？一边吃一边流泪。去，什么时候去啊？下礼拜去办签证。可以。你下次做姜母鸭之前，你先那个姜母鸭，我是真的不懂。麻油鸡我知道，姜母鸭爸妈吃过，爸妈吃过姜母鸭。姜母鸭的话，我就要认真看一下攻略。姜母鸭很简单，我的怎么做？你的怎么做？那我知道，就把那个姜母鸭那个糟料。用熬，那你们叫做法，你就汤来熬，你都有佐料的，那是我的做法吧？那是我的做法，就是把鸭子放下去一起炖，就变姜母鸭了。所以爸买了两包还是三包回来，他不打算学了，他就打算拿那个两包煮给妈吃就好了。那个是人家做好的，给你炖现成的，那不是你做的。但是我们就是要把它说成是我们做的。嗯，对。啊，你看我们酒足饭饱了、差不多了，吃饱喝足，嗯，只是这个面和那个粉粒就卖不出去了，失败了这两样，这两样是失败了，我酒也关了，嗯，想不到礼拜六对台湾料理也是可以信手拈来啊，那当然了，礼拜六点赞，礼拜六点赞，点赞点赞，一个会料理的人就是有这样的悟性的，下次如果礼拜六还有机会去台湾的话啊。要带他去吃一下正宗的麻油鸡、姜母鸭，那你回来就可以做的更细致一点。对，我吃，我要尝那个味道，尝那个味道，我就可以判断出来他下了什么料。希望你不是信口开河，希望大家欢迎我去哦。嗯，大家一定欢迎你去，就看你什么时候要去，那就好，做这个动作。嗯，肯定欢迎，那台湾人好热情，对，台湾网友超级热情的，这一点我是有感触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到这边啦，下期节目见，拜拜，拜拜。喜欢这个优质的创作者，就赶快去 follow 他哦！你有发现其他更具爆红潜力的影片吗？赶快投稿给达人秀吧！点击下方观看更多有趣内容。